柳树家种了一些桑葚想让你过去看看。什么？桑树上面长的果子吗？对。走走，我们去看一下。刘叔你好。啊，你好，你好。你好，你好，你好。哥好。你这桑树是什么情况啊？感觉那桑葚都落一地啊。我们这里种的偏僻了一点，很难卖，更难卖一点。哦，这样啊。只卖到100-200块钱，本来这周期就短，才1个来月的时间。哦，到时间就全部掉了哈。哦，掉了，到了时间就掉了，掉到地上去了。那这样吧，小飞今天就帮你把那个成熟的果子全部摘掉，好吧？全部带走哈。那就太感谢了啊，谢谢。因为这边桑树林的话也比较多哦，然后叫了几个表妹过来帮忙，给你们发篮子。那个就摘的时候小心点哦，因为这叔叔那个种这个也特别不容易哦，大家不要把那个成熟的掉地上了。你看这桑树上面很多都已经成熟的，地上也掉了特别多。那边多不，妹妹？而且差不多，而且那个桑葚它是会染色的，大家看我的手。证明你没有偷吃。对，因为如果吃掉的话，舌头也会是紫色的。摘这个好玩还是抓鱼好玩呢？我觉得还是抓鱼好玩。为什么？为什么？可能比较喜欢水吧。你小时候有没有养过蚕？有，我小时候养过超多蚕，每一年都养，每一年都死掉。哥哥小时候养蚕没有蚕叶，然后就去偷，路过人家放学的路上有那个，就去偷偷摘人家门口的蚕叶，天天被赶着跑，追着跑。哇，这个超大，多大？你还要拿一个小的对比一下，才能知道它有多大。哦，2倍。这好漂亮哦，在阳光底下哦，对，很漂亮，像葡萄一样一串。啊，你看好多。你看我的这颗，哇，好大哈！我尝一个吧，忍不住了。可以啊，尝一个。对，尝一个。比较喜欢水吗？真甜。很甜吗？真甜。多摘点，我待会回去吃。好。阿姨，你种这个种了多久啊？这个2-3年了。2-3年，每一年就是这个月份开始有这个蚕果吗？对。它是为什么这个周期只有1个月时间啊？它这个肉比较细腻一点，看上去你看水汪汪的，所以那个韧性没什么韧性。所以它时间长了就容易烂了哈。水果嘛。你摘了好多，这个都好大哦。好吃吗？这个？好吃，真的很甜，是黑的。吃的牙齿会变色。你看。它摘。我们去看一下小表妹那边摘的怎么样。表妹，你摘的多不多？摘的挺多的。哦，是挺多的。你是不是偷吃了？没有，没有。小胡他说他没有偷吃。拿手机倒一下这水。表妹，我们来玩个小游戏吧。看谁先能够先摘满1筐啊！好，我们现在做个小游戏哈，就是限时5分钟，看谁采得快。所以说的那个，今天哥哥都有奖励，好吧？来，走，出发。走。我估计这个表妹最慢，因为她会偷吃。就那个刚刚嘴上是紫色的。这个我们要快一点哦。我帮你盯住它。好，加速。你摘几个表妹？你再摘这么一点。点速度好厉害。只能摘黑的哟，不能摘青色的哟。对，等一下青的摘的不算哦。这个，哎，后面的奖励是什么呀？那个，这个先保持神秘感。先保持神秘感。对。跳着动人的舞蹈，它的秘密没有人知道。应该也是有半筐了，哇，感觉很多虫子，而且我在这边家的时候，一直感觉有蜜蜂围着我在转。谁叫你是花朵呢？我不是祖国的花朵。你不应该夸我会讲话吗？
小卢，你真会讲话。你看阿姨都摘了这么一大盆，你看这才好看。阿姨不要让他们偷。哇，这一个好多，这个好多，这个树能装满。让你们检查一下，摘这个有什么技巧吗？这个没技巧，我觉得应该就是摘的它上面的这个吧，不要拿它的果肉，不然就会烂了哈，会烂掉，一捏就容易烂。对。哇，这桑果好多都已经熟透了，如果今天不来摘的话，估计又得损失好大一笔，都得掉地上了，掉地上都没用了。对，刚刚其实小飞看地上这么多想捡一下的，但是拿都拿不起来，一拿的话就全部烂掉了。没有画像，也没有书法，也没有迷人的外表，但会陪你直到老。全掉下来了。对，这边树上真的好多，对，好多都坏掉了。现在如果就是说，因为昨天晚上下大雨嘛，所以它很多都掉到地上去。如果我们今天不来摘的话，今天晚上再接着下雨的话，基本整个果园的话不会剩下多少果子。妹妹摘多少了？我满满一篮，我要放不下。这么快吗？我怎么才这么一点啊？要不要分点给我？他们听到你要一个个头都探起来了，还能这样操作我？不要哦，不可以哦！他们在换，他们在偷。你看，到了半花。没有哦，没有。等一下，我帮你保密，好吧？这个，哎，快点了，还有倒计时1分钟了哈。这么快？对，好，好像都摘了蛮多的，不会吧？真的。你们摘了多少了？我好多了。哇，这么多！你的呢？你的有多少？哇，那蛮多的。你摘了多少了？一篮了。哇，飞哥，哎，多的好多哦，就我最少吗？真的，这好像我的最少。蛮多的。他可以说，你看我才那么多。对，你看表妹的应该是最多的了。对，表妹的最多。哇，对，快点，还有倒计时30秒了哈，倒计时30秒了。好，这里好多，哇，这里全是。不能作弊。没有作弊，来最后10秒把这个树给我砍了。好，倒计时10秒了，快点哦。10，搞得我好紧张啊！9、8、7、6、5、4、3、2、1，可以了，可以了，哎，走了。差不多了，我有哇，好快！有一篮子。没有作弊吧，飞哥？没有。不能把红的也放里面啊。我看一下，我应该第2多，就你最少。你是不是又偷吃了？你们都摘了多少？满满一啊，妹妹最多。他最多。啊，你最多，你最少。你今天奖励什么？要不讲那个妹妹最多就奖励2篮好了。你们他偷吃了。那就只能带这么多回去。啊，另外2个表妹一人带1篮，好吧？然后剩下的我们今天就那个拿到村子里面给那些老人送过去吧。因为这些在我们这边说实话卖也不是特别好卖。来，走呗。走了。我们这村老人的话都住在这一块，我们就也不带回去，就分给这些老人吃了哈。哎爷，这筐给你哦，尝一下哦，应该挺甜的。哎，来。洗一下干净一点哈，要不我就帮你洗一下吧，啊，要不我就帮你洗一下，好吧，啊。你看下边几问难，把你下的去。哎爷，我帮你洗了一下哈，啊，有水啊，小心哈。
们就回去喽。也不舍得回去吗？不舍得回家吗？走走走，回家了，拜拜，拜拜拜拜。